说你这个大黄啊，你吃个东西你自己藏屋子里面吃，你就坐在这儿，谁让他们眼巴巴的看着啊？他们不能吃骨头。不能吃骨头能吃肉不？没肉了，这骨头。你看看，你看这一个个残的马桶、丢丢、小黑、小黄啊！哎呀，还配着奶茶、花生米，你腐败的很呢、啊，你这。马桶香不香？你要气我们吧啊！马桶直接上去咬，快上去咬！马桶，马桶上，马桶上爪子。小黑气得一直搁那哼，小黑。吃的多香，马桶一直在舔口水，吃舌头。马桶这个鸡骨头你不能吃，你吃了回头把肠子划破了算干啥的，知道不？你就看着他吃就行了啊。看得好痛，又在舔舌头，又在流口水。哎呀，小黑急了，小黑急了，急了，小黑骂你的啊，小黑骂你的，光吃不让我们小黑吃。一块看电视，小黑，这是不是不是个东西？啊？哎，太过分了！铲屎官吃东西，让狗狗看着。哎，马桶多可爱！你看马桶，伸个舌头，张个嘴，眼巴巴的看着你啊！你好意思自己吃独食吗？小黑，小黑急了，小黑，小黑，香不香？嗯啊，嗯啊，哎呀，真香啊，嗯啊，嗯啊，哎呀，你扑上去啊，马桶！我吃东西，你直接都扑上去抢。大黄吃个东西，你看你乖巧的，啊，赶紧，会叫的孩子有奶吃。你这不吭不响的，他不喂你。马桶，马桶。香了，小黑，小黑，女主太坏了啊，太坏了！哎呀妈呀，过分啊，过分了啊，过分了啊！哎，舔着碗了，舔着碗了，马桶，一个这里面一个马桶能吃的东西都没有吗？咸，咸一点怕啥呀？来吃个腐竹吧，你喂他一个。豆皮能喂，豆皮是鸡汤泡的，这个可以吃。哎呀，好，马桶吃了。你小黄吃一个，小黑吃一个，小黑吃一个。好，你们都不要多吃了啊，吃一个得了，这东西咸，大黄自己吃吧。啊，吃多了身体不好，知道不？好嘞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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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丢丢丢丢，不要扒桌子。